古僧一脉的手段竟然如此逆天，就连石昊都险些葬送在轮回池中。书接上回，当无畏世子说出轮回池蕴含大造化后，石昊虽然有所疑惑，但还是出手轰击向了无畏世子。不过无畏世子并未与石昊硬汉，反而一下子跳进了轮回池中。那平静而神秘的湖泊瞬间泛起仙光，弥漫出不朽的气息，成千上万道霞光化为符文冲进无畏世子的体内，他的骨头噼啪作响，并生出了更为绚烂的金色毛发，得到了莫大的好处。石昊没有犹豫，继续挥拳轰向池中的无畏世子。这么近的距离，任对方有天大的神通也得被迫硬汉躲避不过去。可怎料湖泊发出阵阵奇异的惊闻声，化解了石昊的盖世一拳。无畏狮子都没有还手，轮回池就自动熔炼了他的神力，这种景象十分惊人。山脚下的一位异域老者催促后人也赶紧去轮回池中抢夺造化。此刻谁都能看出无畏狮子得到了巨大好处，那轮回池水应该是可以让人脱胎换骨，使其躯体变得更加强大。石昊见状也跳进了轮回池，准备与其争夺造化。可无畏狮子并没有因石昊来争夺而愤怒，反而露出了诡异的笑容。因为石昊落水后浑身僵硬，他的血肉被挤压，简直要碎裂一般。与此同时，又有六七位异域生灵冲到了石山上，想要跳进轮回池进行淬体。无畏世子大喝道：你们不要下来。可那几人已经感受到了湖泊中沸腾的神力，根本没有理会，直接纵身而入，结果瞬间就被湖泊熔炼掉，化为一片血雾，形神俱灭。先前的那位老者脸色阴沉地说道：小狮子，你最好给我一个解释。无畏世子叹息道：前辈，他们太鲁莽了，这桩机缘不是那么好得到的。石昊看到几人溶解的那一刻，就意识到了轮回池是魔窟，自己已经中了敌人的圈套。这池水不仅要搅碎他的肉身，还要分解他的元神。若非他道恒精深，肉身强大，恐怕也会步入那几人的后尘。随后无畏世子冷笑道：这份造化不是谁都能得到的，今日你必会陨落在此。并且他口中还在吟诵一种咒语，可以加持己身在轮回池中安然无恙。先前为了让石昊放松警惕，他是在默诵经文，如今大声吟诵，算是在奚落石昊的愚昧。很快又有一位老者走到山顶，准备灭杀石昊，抢回烂木箱，也便是顺利完成了这次任务。可就在他准备出手时，无畏世子提醒道：前辈，不要乱来。老者冷声说道：怎么，难道连我都不能碰这口池子吗？他对无畏世子并没有好脸色，认为先前死在轮回池中的几个后辈太不值得。无畏狮子解释道：这轮回池很是奇异，任何人进来都要承受超越自身所能忍受的极限痛苦，哪怕你是顿一境的强者也是一样，将会承受超越顿一境极限的力量。老者并未将无畏狮子的话放在心上，还是探出了一只大手想要抹杀石昊。然而一根手指在触碰到湖水后慢慢被腐蚀，险些爆碎。周围的众人脸色骤变，这池子远比他们想象的恐怖。无畏狮子继续说道：轮回池本就是为我们这一脉准备的，古僧一脉想要演化轮回，而这就是他们的壮举。至于轮回池究竟有何妙用，他也不能具体说清，唯一知道的是可以利用这口池子进行修行，提升肉身和元神的强度，但前提是需要掌握一种特别的古经文，还需具备古僧体质。所谓的古僧体质，就是指常年修炼古僧一脉的经文后的体魄，而无畏狮子自然满足这些条件，故此看到轮回池激动万分，这对于他来说是一桩大造化。其他异域生灵自然不甘心，纷纷请求无畏狮子传授他们进入轮回池的方法，可无畏狮子却回应道：我即便教你们经文，也需要修炼数十载才行，直到让身体有了佛性才可入此池，当然除非你们足够逆天，可以在这种魔力中活下来。从古至今只有一个仙僧王做到过，他故意散去佛经，坠入此池而不悔。说到这里，众人纷纷看向石昊，这么长时间过去了，他虽然还没有被熔炼掉，但却嘴角溢血，浑身破裂，距离陨落应该已经不远了。这个时候所有人都认为胜券在握，烂木箱马上就要到手了，可无奈的是轮回池可以腐蚀一切，只有无畏狮子才能将烂木箱拿出来。然而无畏狮子却表示自己在轮回池中重塑精身，已到了关键时刻，还需要等上片刻。这番话让众人震惊不已，古僧一脉的精身若是练成，那么同阶力量很难伤他们的体魄，强大绝世是一桩惊人的成就。当年的仙僧王就是凭此站在那里，仗六精身不动，任众人如何进攻都无法撼动其分毫，实在强大的离谱。另一边石昊虽然岌岌可危，但他还是不想让无畏狮子轻易获得这份造化，于是竭尽所能想要摆脱湖泊的束缚，对着无畏狮子全力出手。无畏狮子惊讶地说道：被禁锢这么长时间，本应化掉了一身精气神才对，现在你居然还能动，真的很是了不得。随后他一声大吼迎击向了石昊，虽然在重塑精身，还是忍不住出手了。
无尾狮子的一只巨爪直接拍落下来，震动整片湖泊。其中一根爪钩擦中十号的躯体，划下一片血肉，露出了森森白骨。又是扑哧一声，十号的肩头溅起一片血光，整条右臂都要脱离躯体了。这个轮回池像是一个可以磨灭神魔的可怕磨盘，要将其粉碎成血泥。甚至根本不用无畏狮子动手，十号就已经命悬一线，没有了反抗之力。紧接着十号胸口又被巨爪贯穿，可怕的池水要将他的内脏撕裂。无畏狮子冷笑道，看来只需要我轻轻抬手，就可以斩下你的头颅了。围观的年轻人们激动万分，荒终于要死在无畏狮子手里了。这种战绩足以让他在整个异域打响自己的威名，就是老一辈人物也都露出异色，无畏狮子这一次的功劳太大，不仅成功斩杀荒，还能完成安澜和鱼陀谷祖交代的任务。